与他在电影圈里备受认可的境遇天差地别的是，周冬雨刚刚新上线的电视剧作品《千古绝尘》却又一次遭遇了演技口碑上的两极反转。继麻雀之后，周冬雨从年代剧转战到了仙侠古偶，可惜哪怕是贵为评委，从大荧幕下凡到小荧屏，几乎都会踩雷，实在令人匪夷所思。某女郎的电视剧《魔咒》，作为90后完成3金大满贯的90后小花，周冬雨的电视剧新作《千古绝尘》一上线自然自带热度。首度尝试仙侠古偶的她应该没有想到，这一次的下凡让电影咖出演电视剧又一次垮掉的魔咒再次照进现实。之前周冬雨在采访里其实对自己有过清晰的认知，对自己演不了绝世美女的一番评价说得十分诚恳，可这番的打脸却来得有些快。因为按照原著，周冬雨扮演的上古堪称绝色仙家，绝对的四海八荒第一美人，但外形上清纯素净的周冬雨显然与这个设定是有一定差距的。单瘦身材和清汤寡水的质朴妆发，导致身边的配角都要比她更有仙气。穿着主神外衣的她，哪怕看上去华丽，可也总有几分小孩子偷穿大人衣服的既视感。尤其是在张嘉倪扮演的灵兽彩凤上线，更是让人感受到了强烈的参差。虽然外形上欠几分仙家味道，但如果演技过关，也并非不能挽尊。只可惜上古和麻雀里的徐碧城差别不大，演得了文艺片的周冬雨似乎拿捏不住电视剧的节奏，连表情都属不准节拍。叛逆的神仙虽然身份尊贵无比，但行事却过于现代，生气时叉腰瞪眼，行为做派还是小妞电影里的叛逆少女那一套。这个走路时候的仪态和表情，到底谁是准儿？傻傻分不清楚。假哭时，周冬雨是这样表达的，笑起来也时常处于面部肌肉失控的状态。反正3金影后这个跳脱浮夸的演法，观众似乎并没有那么认账。毕竟仙侠古偶这种题材一年都要看上不少部，这样的古偶女主显然不太符合心理预期，更加不应该是出身某女郎的演员应有的水准。而这样的演技失控、口碑崩塌的情况，不单单发生在周冬雨一个人身上。某女郎出身的一众女明星们在电视剧上的拉胯几乎无一幸免。大荧幕电影画面里的她们美得各有千秋，演技细节也足够打动人。离开大导演的加持，不要轻易尝试电视剧，是张艺谋给他们最后的嘱咐。当年满城尽带黄金甲里的身材不错的李曼，如今早已热度消退，不论是在仙侠剧还是年代剧里都表现平平，难以再让人感受到灵气。归来中的张慧雯一度被看好是质素不错的某女郎接班人，但这些年在电视剧里浮沉，表演上可圈可点之处却不多，演技也逐渐流于瞪眼派。就连一直听从恩师教诲，隐忍了多年没有拍电视剧的章子怡，亲自操刀组局都没有能力结成功。大女主上阳赋虽然极其一众戏骨，可评分也仅仅只有 5.7， 远远不及她在电影上的超高成就。大荧幕和小荧屏是有弊的。其实电影咖出演电视剧翻车不是什么新鲜话题，肉眼可见的是，当年某女郎出身的女演员们都不同程度地展现出了不同程度的水土不服。大荧幕和小荧屏就像是一道难以突破的结界，让他们的演技始终处于冰火两重天的状态。至于为何演惯电影的某女郎们难以在电视剧里维持稳定的演技，这与电影和电视剧从制作模式和制作时长上采取的是完全不同方式有关系。这里就要说说电影和电视在制作上的不同了，正是这种不同导致了演员的发挥不稳定的重要原因。从筹备的时间上来看，电影比电视剧所需的时间更长，从剧本到场景甚至选角都要经过精细的打磨，耗时1-2年做前期的准备都是常规操作。张艺谋拍《金陵13钗》光剧本就细磨了3年。就比如管虎导演的《800》，为还原那段历史，剧组在苏州拍摄基地1:1实景还原了1937年的上海苏州河两岸，搭建了68栋实景建筑，挖了200米长的苏州河。这一套流程下来足足18个月就过去了。而从演员的角度来说，为了真实的进入角色，开拍前就要深入生活为角色做准备是必修课，有些特殊角色更要进行专业培训。
巩俐当年为了拍好秋菊打官司，曾经在陕西的农村待了3个月。这3个月里，她和当地的农民同吃同住，一起干农活，完全融入了当地人的生活。比如《金陵13钗》里，倪妮扮演的玉墨风姿绰约，但在正式开拍之前，她已经按照张艺谋的要求，在专门设置的培训基地学习了3年仪态。一代宗师拍摄期间，章子怡一套八卦掌就练习了3年，镜头前的宫二一招一式的真功夫都是忍痛训练出来的。而那时候的她已经是国际巨星，也要心甘情愿去投入。其次，电影的创作与电视剧的创作比起来，每一帧画面都要求精美有意义，加上一部电影的时长通常只有100余分钟，所以电影有时间在拍摄期间精雕细琢，1天或者几天有可能就只有1场戏。这也有给了导演大量的时间来调教和修正演员的表演。你可以看到《演员请就位》里，不论是陈凯歌还是赵薇，他们都有极大的耐心帮助演员将剧本里的人物掰开了揉碎了来理解清晰，甚至连一个细微的情绪要做到几分都需要精准的控制。可是，在制作周期相对较短的电视剧创作上，3个月的时间要拍摄50集的量是业内常态，那么1天需要拍摄几十场戏再正常不过。在这样的工作周期和工作量的双重作用下，自然是效率为先，这就导致了演员在进入不了状态的时候，不仅仅是导演，整个摄制组都不会有富裕的时间来细致打磨演技。再者，电影和电视剧的表演节奏也大有不同，电影中一个情绪的表达可以做长时间的铺垫和酝酿，眼泪在何时落下都做过无数次的精准尝试。但电视剧受到篇幅和剧情所左右，长时间的铺垫会导致成片节奏缓慢，让观众失去耐心观看。8倍速的剧情发展也导致了演员需要以最快的速度找到最准确的表演状态，而这时才是演员需要跟上节奏，能够持续输出稳定演技的大考验。尔冬升就曾经在综艺里表达过，在固定的时间里完成固定的任务，演员一直给不到自己想要的表演，他也就只能按时收工。如果演员只能给出不达标的表演，最后只能做弱化的处理或者剪掉。最后就是演员本身的外形条件，就像周冬雨这样秀气清淡的长相，饰演各种少女灵动绰绰有余，可是一定说这份清纯是仙气飘飘，就有点违和了。演员终究不能演绎千面人，一个凭借演技备受肯定的演员，就一定能够诠释出百样人生吗？不论是在电影还是在电视剧里，答案都是否定的。所谓一人千面，重点不在演员的在那种载体上的创作能力，而在于这个作品中的角色是否真的适合他。电影的选角相对于电视剧来说更为严苛，当年张艺谋为了选到合适的静秋，曾在全国范围内举行海选，几乎把这个年龄段里适合演静秋的艺术类学生看了一个遍，最后才在10几万人中选中了周冬雨。此处歪个楼，如今乘风破浪的金晨以及事业陷入瓶颈的郑爽，当年也是静秋的候选人之一。不得不说，老谋子的眼光是独到的，周冬雨的青涩恰好和静秋相得益彰。在她的作品里，每一任谋女郎都找到了最合适自己扮演的人物角色。她看到了章子怡骨子里的韧劲，才有了我的父亲母亲里勇敢又执着的招娣。倪妮身上的气场和媚态也没有被埋没，正好就符合了玉墨这个人物的特殊性。相对对角色讲究极致贴合的电影来说，电视剧的选角大多采取的是广撒网的方式，加上演员档期不允许前期做大量的准备工作，还要受到投资市场的影响，很多时候能够找到适合人物角色的演员就跟开盲盒一样，要碰运气。因为准备的不充足，加上资本在选角上对于市场人气的考虑，电视剧里的角色是否真的符合艺术创作，就成了不那么绝对的一个标准。说到这里，虽然谋女郎们都被认为美人在骨，可是当周冬雨这样的演员出演仙侠古偶、小妞电影式表演路数，演绎角色天仙，自然就让人感觉突兀了。一直拥有大女主梦的章子怡，在电视剧里也逃不过要从15岁的少女时代演起的命运，结果也引来了表演历程里少有的几次集体吐槽。倪妮虽然在一众谋女郎里算是与电视剧匹配度最高的，她可以演好现实又风情的朱锁锁，但陈希媛里前期的可爱单纯的少女风就显得略违和，后来随着剧情慢慢深入，才逐渐口碑回暖。都说电影是艺术，电视剧不是。
其实，不管是否被称作艺术，只要能演得丝丝入扣，打动人心，那就是真本事。电视剧出身的演员也有能在大荧幕上熠熠生辉的表现，而电影出身的演员未必就一定会在电视剧上翻车。从周冬雨出演《千古绝尘》又遭遇吐槽来看，首先不能被忽略的是，电影和电视剧这两种载体本身创作的模式就大有不同。其次，演员本身是很难做到轻松驾驭各个类型的角色的，哪怕是功成名就的3金影后，也存在致命的短板。虽然每个人都在渴望突破自我，但打脸不好受，正确的选择适合自己的角色尤为重要。因为外形、气质、经历、人生阅历等客观条件的制约，再加上每个人自己擅长的领域不同，一个演员哪怕经验再老道，也都会存在自己不能驾驭的角色。这大概就是某女郎们渴望跨界荧屏，但是却集体触礁的原因吧。